Test, test. 1, 2, 3, 4. Dance break 那个地方的时候，有演技者和前面抓了那个地方的秘境，关于抓拍的。<音乐> 因为疫情的关系嘛，所以没办法，就本来都定好了，但是实在没办法。原本我想说 ，Rise 就是运气还蛮好的，开万人演唱会能够开到最后，但是最后可能还是留有一些遗憾。但是这两天排练，今天去看了舞台，就特别像创造营的决赛。 也有不一样的感觉嘛。哎，你想干嘛？干嘛呢，老大哥？到底。 最后一次彩排。OK。跟着你追，那不就是背光吗？你不要追着我光了，我这拍出来的曝光，那不行啊，都已经。那个人交代。你这招交一下价格，其实他可以走。<笑> 他单脚好的话，你就说挑战，和乱轮椅挑战。挑战。上场下场的时间是不是有点？还好，那个有别的办法可以抢的。然后彩排的时候，兄弟们帮忙搀扶你，是不是觉得还挺不错的？挺好的，大家有注意到我，挺不容易的。脚好些了吗？没有。<笑><笑> 我还以为你会看着镜头，嗯，好点了，怎么可能？这有什么好装的？这个，要包是吗？来三。嗯。<音>
第三趴是双击三门，还有这些观众啊，摇臂啊，大金头啊什么观众，然后拿着闪电砖什么的，可以。好，好，这样呗。对，我们这边啊，没有，好，辛苦，辛苦，拜拜。走了，今天彩排结束了，然后现在要回酒店休息，然后因为明天还要过来彩排嘛，所以今天的带妆连拍已经结束了，辛苦各位了，拜拜。 这两块存在的价值是什么？都让今天头发做的，其实差点意思。拜拜。他早就下来干什么？这是什么鬼？聚集了人，包子老师呢？来，下周跟大家说一下今天的流程。一个是那个，就是今天粉丝们应援做花墙的梗，然后另外还有一个1500。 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浩然，大家好，我是 R1SE。 你们今天开心吗 ？OK， 虽然是在这里，但是也请大家一会儿好好的期待我们的舞台，好吧？毕竟你们也是最后一批线下跟我们见面的观众了，啊，然后。
还有我不知道说什么的，牛奶。我让乐乐透露一下，我们这次演唱会有什么精彩的部分吗？不，因为其实呢，我们因为这是我们最后一次再跟你们合体见面了嘛，所以不希望你们来到这儿，然后非常遗憾。所以我们今天花了5分钟时间，然后我们来互相见个面。但是具体等会儿会表演什么或者是怎么样，我觉得还是留作一个惊喜，然后你们也能在这里拿到节目单。我说那个节目单不对啊，不对，不对啊，不对。好，那我们回去准备了，然后等会儿还在这里，然后再见，再见。万一你会跟我换位置，先到下面怪我。老师，帮我打个光，老师。哎呀，谢谢谢谢。必须得看，必须。你要给你打光。今天他们就开始了，开始了。你吃。别再走。有点炸，我觉得这挺厉害的，怎么从天上弄12个星星还能命名为这个破晓座，还是关于我们 Rise， 我觉得好厉害，有点厉害。这种虽然就是感觉好像是像是一个永恒的纪念一样。对，有机会肯定会去看的。我要是有什么天文望远镜，一定会去看的。也不是怕哭啊，就是以前的时候能说出好多话，可是当你真正害怕的东西的时候，你说不出话来。我当真的到这环节，我到现在让我写一些东西，我都写不出来。可是我以前明明就是随时随地都能说出好多话，好多巴拉巴拉的，但是就是今天这个事儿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说不出话，我写不出东西。跟之前比，好像不太一样感觉。就可能真的就像在学校，然后毕业了，大家毕业照合影，然后大家就分开了那种，不是期待的感觉，是不是有一种不舍的感觉？嗯。想问一下你14号一睁眼第一件事会做什么？14号吗？睁眼第一件事儿，先看手机，然后洗漱，正常的生活。就毕业之后会休息多少时间，还是马上投入新的工作？不一定吧，看情况吧。还没想。此刻的心情，
有点复杂，比之前的任何一次都会稍微复杂一点。然后昨天晚上被方姐的群里发的话给杀了一遍，杀了，给杀到了，杀到可以稍微杀人诛心，咋了？就是姚晨发了微博的一个图片，就说是明天几点会叫他们，然后说是，祝你们在 Rise 最后一夜做个好梦。就这么简单一句话，对对，就破防了。嗯，那你觉得你还有什么遗憾吗？就是在到今天是相当于 RISE 团体里的最后一天，遗憾是吧？嗯，我觉得没有什么遗憾了吧。我觉得这两年我们其实已经蛮努力的去把 RISE 尽量去就是往我们目标的方向在走，对，虽然可能我们的限定的时间到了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一定不是我们的重点。我觉得 RISE 之所以能够成为 RISE， 能够让这么多人去看到我们的原因，是因为 RISE 就是有一种隐形的力量，就是让大家能够从内心感受到这种积极向上的一种东西吧。对，所以我觉得 RISE 还是永远都会是 RISE。 什么时候约在一起是吧？对，就是能不能在就私底下这种肯定会、啊、聚的这种肯定会，只是说现在肯定给不出时间。对呀、啊，但是你们自己都已经约好了，这不是必须的吗？对，记得帮我磨皮，我没换妆。十四号这一天不知道，不知道。然后那毕业之后你会自己休息吗？还是说会接着有别的工作安排？应该有别的工作安排。然后会参加音乐节什么的吗？我倒是挺想参加的。对于纪录片来说，可能要等我更多人认识我吧，我才会选择去做纪录片。加油！哦，对，好像是做演唱会的话，那那个海报呢？做纪录片或者做专辑，做纪录片更好拍，拍戏可能纪录片没那么好。就是做你自己个人。那可能是除非有哪一天开演唱会或者要发专辑了吧。你才会做自己的是吗？不一定啊，但如果是的话，我觉得可能那样的话。可以把自己的生活或者自己的 personality 自己的性格展现。大家不会太想被录到素颜的样子，对。然后分享一个 RISE 的小秘密呗，就是没有了，在各个平台都已经分享过了。哦，好吧。不信还有秘密 ，RISE 的小秘密。周深南天天被我打，打你，天天被我打，这是小秘密吗？算。好的。然后给一个那个三十秒的小槽点。哇，我这槽就是 RISE 这一段时间的，对，会吐槽的。这段时间吐槽的。生活太美好了，没有什么可以吐槽的。你看，这槽点多，吐！你把我的三十秒一起吐。就是我说实话的话，就还是这段时间比较忙嘛，然后有些混乱，然后整个人不在状态，因为毕竟马上要脱离团队，做一个从团队到个人的一个转变嘛，我觉得还是不太适应嘛。你那个完了之后，毕业了之后会休息吗？我觉得不存在休息，睡觉吧。睡觉。一定这得弄到六月十四号的呀，这毕业典礼肯定得通宵了。然后你会休息一段时间吗？我还有工作。还有工作。后面是要参加音乐节，还是要去录歌？秘密。可能我要去当宇航员了。哎，来了来了来了。可能这一次以后就不一定有时间十一个人能全部都到齐，所以还是挺珍惜十四号的清晨的。那毕业之后会马上回到新的工作吗？还是休息一下？唉，可能没有时间休息。对，因为怎么说呢，反正如果十二他们如果想念我们，其实我们一直还在。对，如果想念我们的话，就可以看看我们每个人都在干什么。对，然后我们也可以看，就是，他们也可以看，因为我们不是买了十二颗星嘛，
然后叫破晓座，也可以、晚上的时候看看星空，然后想念一下我。对，那画在最左边来吧，张老师，他们要合照了。来 Rice 有啥小妹妹？姚晨天天被我打，暴打你，打你，那个打坏，打坏了，就是打坏直接。然后那个毕业之后，第一件事是准备干嘛？倩倩下播呢？休息，休息啊。休息。对。然后讲一个槽点。什么槽点？就是这两天的发生的小槽点。大家都来这个房间 stand by， 别到处这两天没发生什么、哎、没发生什么。哎，觉得那个十二个小星星那个星座命名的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觉得怎么样？2019到2021毕业答辩。 Rice 张延奇2019-2021毕业答辩。 Rice 翟肖文2019-2021毕业答辩。 Rice 姚晨2019-2021毕业答辩。 Rice 夏之光2019-2021毕业答辩。 Rice 谢许佳2019-2021毕业答辩。 And cut。Rice 和洛洛2019-2021毕业答辩。 Rice 周震南2019-2021毕业答辩。